大家好，我是猫本娜娜，欢迎关注我的健康美食视频。今天我们不做菜，我们来点心灵鸡汤。回顾一下2019年，我做自媒体大概有3个多月了，过去一年当中发生了很多的事情，反省到自己身上的很多的不足和问题。这些问题追本溯源的话，是因为小时候养成的不良习惯导致的，所以改起来感觉很不容易，有种心有余而力不足的感觉。然后被一些事情困扰着，思虑很多，优柔寡断，行动力又不足，也感觉自己止步不前。我曾经觉得自己心里非常强大，很多事情都可以处变不惊，后来发现这都是自己的臆想。自己感觉自己心里强大，是因为一直待在自己的舒适圈里，还没有碰到过一些自己没有经历过的大事。世上除了生死，其他都是小事，所以要学会释放。但是面对生离死别，需要非常大的勇气，迎风流泪，再笑然看之。但作为人类，生老病死的事情是我们每个人迟早都要面对的，不能逃避消极，逃避只会加速事情的恶化。只有调整我们自己的心态，不断地去适应新的环境，一直保持积极向上的生活态度，不断地调整自己，才会有新的转机。我们现在这个时代瞬息万变，这就更需要我们不断地去调整自己的状态，包括身体状态和心理状态，学会释放压力，合理安排时间，才能更健康的生活。这也是我做视频的初衷，探索健康美食，健康生活，总结分享给大家。就像我在之前一期视频里总结的健康长寿的7个要点，第一条是规律生活，尽量按时吃饭睡觉。第二条，日常饮食均衡营养，多吃原食。第三条，有自己喜欢的运动方式，经常伸展筋骨。第四条，在做好防晒的情况下多晒太阳，补充维生素 D。 第五条，要有开放乐观平和的心态，没事想好事。第六条，规律生活之外，保持好奇心，给生活增加新的元素，比如认识一个新的朋友，读一本新的书，学习一项新的技能。第七条，多亲近大自然和积极向上的人。但我现在还要增加一条，就是健康生活还需要自律。所谓自律，是以积极而主动的态度去解决人生痛苦的重要原则，主要包括4个方面：推迟满足感、承担责任、尊重事实、保持平衡。这些都是《少有人走的路》这本书中总结的，这是美国心理医生斯科特·派克所写的书，与君分享，希望我们都能健康生活。人生是一个面对问题并解决问题的过程，问题能启发我们的智慧，激发我们的勇气。解决人生问题的首要方案就是自律，缺少了这一环，你不可能解决任何麻烦和困难。在某种程度上，人人都害怕承受痛苦，遇到问题就慌不择路，望风而逃。有的人不断拖延时间，等待问题自行消失，有的人对问题视而不见，或尽量忘记他们的存在，有的人与酒精和毒品为伴，想把问题排除在意识之外，换得片刻解脱。我们总是规避问题，而不是与问题正面搏击。我们只想远离问题，却不想经受解决问题带来的痛苦。但其实规避问题和逃避痛苦的趋向是人类心理疾病的根源。如果不顾一切地逃避问题和痛苦，就会由此失去以解决问题推动心灵成长的契机。所以人生的问题和痛苦具有非凡的价值，勇于承担责任，敢于面对困难，才能够使心灵变得健康。自律是解决人生问题的首要工具，也是消除人生痛苦的重要手段。
通过自律，我们就知道在面对问题时，如何以坚毅果敢的态度，从学习与成长中获得益处。面对问题并感受痛苦，然后解决问题并享受更大的快乐，这是唯一可行的健康生活方式。